哇，那里着火了！挺台风的这个。哇，停电了！停电了！停电了！哇，龙卷风好厉害！哇，沿着这个14号地铁轨道走哦。对呀、哇，破坏力好大哦！哇，到处都是爆火花了！哇，14号线完蛋了，地铁被打了，地铁轻轨应该是轻轨被打了。没错。啊，运行的轻轨被打了。哎，那个损失够重，损失哎呀，不得了！哇，我真的是第一次见了，而且在我们家门口啊。飞走的。没有，在那边。我们这里看不到了。哇，好火哦！轻轨站楼打出火花来了。对呀，我写不了作业了，可能明天跟老师说我遇到龙卷风。哇，刚刚那个场面好怪。惨不忍睹，车子也被砸了。哦，好大的风，快要风了。由于目前水位持续上涨，老城区公建线路老旧，存在安全隐患。为保障居民人身安全，我镇这一老城区逐渐停止公建，并请居住在2楼的人员及时转移到3楼。特此通知，高碑镇人民政府，2022年6月16日下午15时20分。吓死！哎呦妈呀！哎呦！太大了！这不废了吗？这不没法走了，咋走啊？挑头吧。这车堵的，后边都是车。下面现在是在河北省保定市清源区张登镇北登村的村南，看咱们这个一场冰雹过后，咱们的西瓜是多么惨烈，是吧？西瓜马上都要收了，都是红瓤的啊。这是咱们西瓜已经是绝熟了，全部都砸烂了啊。看看这瓜，小南瓜。这老，哎，都是让那个说得了啊。
看看咱们这小麦，这小麦还没有收割呢，也就被夷为平地了。看着吧，这里边都是包子啊。这里麦子粒儿炸的特别干净，看着吧？人们说，主播那麦子粒儿呢？看，这是那麦子粒儿啊，麦子粒儿都已经给用包子给炸起来了啊，全部都是一个白粒儿没有了。这一片，这西瓜，所有的一切都没有了啊。西瓜马上就能卖了，大红瓤了已经啊，看着吧？看看这辣椒，这是那望天椒，昨天晚上11点啊下地冰，我现在一点没花呢，把这辣椒已经全部炸成个小糊肠了，下的时间非常大啊！连房顶上菜缸这都刮坏了，风太大，受灾太严重了啊！看见这油葵了没？这油葵上光溜溜一个杆儿，什么都没有了啊，冰儿也砸折了。